HSK2 Vocabulary. Ba. Ba. 我们去看电影吧。 我们去看电影吧。白，白，这件白衣服有点长。这件白衣服有点长。白，白。 这个手机200块。这个手机200块。帮助，帮助。看汉语电影对学汉语有帮助。看汉语电影。 对学汉语有帮助。报纸，报纸。这是今天的报纸。这是今天的报纸。笔，笔。 他比我大三岁。他比我大三岁。别，别，别看报纸了，你要多休息。别看报纸了，你要多休息。 宾馆，宾馆，这儿离北京宾馆远吗？这儿离北京宾馆远吗？长，长，你在这儿工作多长时间了？ 你在这儿工作多长时间了？唱歌，唱歌。昨天和你一起唱歌的人是谁？昨天和你一起唱歌的人是谁？ 出，出。你什么时候能出院？你什么时候能出院？穿，穿。你穿的太少了。你穿的太少了。 次，次，我去过中国好几次。我去过中国好几次。从，从，你从几岁开始学习跳舞？ 你从几岁开始学习跳舞？错，错，你打错了，我们这儿没有叫礼乐的。你打错了，我们这儿没有叫礼乐的。
打篮球。打篮球。昨天你怎么没去打篮球？昨天你怎么没去打篮球？大家。大家。谢谢大家这一年对我的帮助。谢谢大家这一年对我的帮助。到。到。你已经到了吗？你已经到了吗？的。的。再来点米饭吧，你吃的太少了。再来点米饭吧，你吃的太少了。等。等。你等等我好吗？你等等我好吗？弟弟。弟弟。我弟弟让我帮他找个房子。我弟弟让我帮他找个房子。第一。第一。这是他的第一个工作。这是他的第一个工作。懂。懂。你都听懂了吗？你都听懂了吗？对。对。你说的对。你说的对。对。对。咖啡喝多了对身体不好。咖啡喝多了对身体不好。房间。房间。这是谁的房间？这是谁的房间？非常。非常。我非常喜欢我的汉语老师。我非常喜欢我的汉语老师。服务员。服务员。服务员，我房间的门打不开了。服务员，我房间的门打不开了。高。高。你多高？你多高？告诉。告诉。让我想想再告诉你。让我想想再告诉你。哥哥。哥哥。哥哥今天中午回来吃饭。哥哥今天中午回来吃饭。给。给。
这是给你的。这是给你的。公共汽车。公共汽车。我坐公共汽车回家。我坐公共汽车回家。公司。公司。你们公司远吗？你们公司远吗？贵。贵。我喜欢这本书，但是太贵了。我喜欢这本书，但是太贵了。过。过。你看过那个电影没有？你看过那个电影没有？还。还。这件衣服颜色还可以。这件衣服颜色还可以。孩子。孩子。我们班有十个男孩子。我们班有十个男孩子。好吃。好吃。这个菜不好吃。这个菜不好吃。黑。黑。那件黑衣服有点贵。那件黑衣服有点贵。红。红。我没有红衣服。我没有红衣服。火车站。火车站。我在火车站等你。我在火车站等你。机场。机场。他开车去机场。他开车去机场。鸡蛋。鸡蛋。我买了鸡蛋。我买了鸡蛋。见。见。我想买一件衣服。我想买一件衣服。教室。教室。老师不在教室。老师不在教室。姐姐。姐姐。听说他去看他姐姐了。听说他去看他姐姐了。介绍。介绍。这个工作是他帮我介绍的。这个工作是他帮我介绍的。
进进我们进房间吧我们进房间吧进进他希望住得离公司近一点儿他希望住得离公司近一点儿就就你不想去就在家休息吧你不想去就在家休息吧觉得觉得你觉得这件衣服怎么样你觉得这件衣服怎么样咖啡咖啡他非常喜欢喝咖啡他非常喜欢喝咖啡。开始，开始。电影几点开始？电影几点开始？考试，考试。明天有汉语考试。明天有汉语考试。可能，可能。你可能不认识他。你可能不认识他。可以，可以，颜色还可以，就是有点大。颜色还可以，就是有点大。课，课，明天上午有汉语课。明天上午有汉语课。快，快，车太多了，开车也不快。车太多了，开车也不快。快乐。快乐，生日快乐，生日快乐。累，累，他每天回来都很累，他每天回来都很累。离离我家离学校不远我家离学校不远两两我工作两年多了我工作两年多了零零今天零下十度今天零下十度路路我在去机场的路上我在去机场的路上
旅游旅游九月去北京旅游最好九月去北京旅游最好卖卖他在书店卖书他在书店卖书慢慢坐公共汽车太慢了坐公共汽车太慢了忙忙他这几天很忙他这几天很忙美美我每天早上都出去跑步我每天早上都出去跑步妹妹妹妹你妹妹怎么还没来你妹妹怎么还没来门门我在门外看见她的自行车了我在门外看见他的自行车了。面条，面条，来一点儿面条吧，来一点儿面条吧。难，难。他是不是你的男朋友？他是不是你的男朋友？您，您，您昨天怎么没去踢足球？您昨天怎么没去踢足球？牛奶，牛奶。我每天都喝牛奶。我每天都喝牛奶。女，女。这个看报纸的女孩子是你姐姐吗？这个看报纸的女孩子是你姐姐吗？旁边，旁边，旁边那个小房间是我的。旁边那个小房间是我的。跑步，跑步。我觉得跑步太累了。我觉得跑步太累了。便宜，便宜。今天苹果比昨天便宜一些。今天苹果比昨天便宜一些。票，票。我明天就买票。我明天就买票。妻子，妻子。
我妻子做饭比我做得好。我妻子做饭比我做得好。起床，起床。你每天几点起床？你每天几点起床？签，签。这块手表3000多块。这块手表3000多块。铅笔，铅笔。那个手里拿着铅笔的人是谁？那个手里拿着铅笔的人是谁？晴，晴。今天是晴天，但是很冷。今天是晴天，但是很冷。去年，去年。王老师是去年来的。王老师是去年来的。让，让。他让我给你打个电话。他让我给你打个电话。日，日。今天是1月1日，新年到了。今天是1月1日，新年到了。上班，上班。他从什么时候开始上班？他从什么时候开始上班？身体，身体。他现在身体怎么样？他现在身体怎么样？生病，生病。他很少生病。他很少生病。生日，生日。明天我给你过生日吧。明天我给你过生日吧。时间，时间。你今天下午有时间吗？你今天下午有时间吗？事情，事情。你找我有什么事情？你找我有什么事情？手表，手表。他送了我一块手表。他送了我一块手表。手机，手机。你看见我的手机了吗？你看见我的手机了吗？
说话说话。前边说话的那个人是我的老师。前边说话的那个人是我的老师。送送。是不是送报纸的来了？是不是送报纸的来了？虽然，但是。虽然，但是。我虽然去过那儿，但是还想再去。我虽然去过那儿，但是还想再去。他，你的猫真漂亮，它多大？你的猫真漂亮，它多大？踢足球。踢足球。我不太喜欢踢足球。我不太喜欢踢足球。提。提太多了，我没做完。提太多了，我没做完。跳舞。我第一次跳舞是在7岁的时候。我第一次跳舞是在7岁的时候。外。我的车在门外。我的车在门外。玩。昨天的考试你都做完了没有？昨天的考试你都做完了没有？玩。我们去美国玩吧。我们去美国玩吧。晚上。他每天晚上都看电视。他每天晚上都看电视。网。一直往前走，10分钟就到。一直往前走，10分钟就到。为什么？你为什么学汉语？你为什么学汉语？问。我们去问老师吧。我们去问老师吧。问题。没问题。非常欢迎。没问题，非常欢迎。西瓜。这个西瓜真好吃。这个西瓜真好吃。希望。
希望。我希望他能跟您学跳舞。我希望他能跟您学跳舞。洗，洗。那件衣服我帮你洗了。那件衣服我帮你洗了。小时，小时。从我家到学校要一个小时。从我家到学校要一个小时。笑，笑。我女朋友非常爱笑。我女朋友非常爱笑。心，心。我想买几件新衣服。我想买几件新衣服。姓，姓。新来的汉语老师姓王。新来的汉语老师姓王。休息，休息。我们休息一下吧。我们休息一下吧。雪，雪。下雪了，今天真冷。下雪了，今天真冷。颜色，颜色。你最喜欢什么颜色？你最喜欢什么颜色？眼睛，眼睛。那个大眼睛的女孩是我同学。那个大眼睛的女孩是我同学。羊肉，羊肉。我最爱吃羊肉。我最爱吃羊肉。药，药。他已经吃了药。他已经吃了药。药，药。我们要不要买几个新的椅子？我们要不要买几个新的椅子？也，也。九月的天气不冷也不热。九月的天气不冷也不热。一起，一起。我们每天一起跑步。我们每天一起跑步。一下，一下。我看一下，我看一下。已经，已经。他已经回家了。他已经回家了。意思，
意思。这是什么意思？这是什么意思？因为，所以。因为，所以。因为下雨了，所以他今天不会来。因为下雨了，所以他今天不会来。阴，阴，天阴了，我要回去了。天阴了，我要回去了。游泳，游泳。他喜欢工作后去游泳。他喜欢工作后去游泳。右边，右边。右边写字的那个人是我哥哥。右边写字的那个人是我哥哥。鱼，鱼。我非常喜欢吃鱼。我非常喜欢吃鱼。远，远。太远了，我们开车去吧。太远了，我们开车去吧。运动，运动。每天运动对身体很好。每天运动对身体很好。在，在。今天我没时间，明天再去吧。今天我没时间，明天再去吧。早上，早上。他每天早上都运动。他每天早上都运动。丈夫，丈夫。她丈夫是医生，在医院工作。她丈夫是医生，在医院工作。找，找。他在找他的汉语书。他在找他的汉语书。遮，遮。门开着呢，请进。门开着呢，请进。真，真。你女儿的房间真漂亮。你女儿的房间真漂亮。正在，正在。妈妈正在准备午饭。妈妈正在准备午饭。知道，知道。我不知道那个字怎么写。我不知道那个字怎么写。
准备准备。我准备明天去饭馆吃饭。我准备明天去饭馆吃饭。走走走几分钟就到我家了。走几分钟就到我家了。醉醉你最喜欢什么运动？你最喜欢什么运动？左边左边左边那个杯子是谁的？左边那个杯子是谁的？